好，各位好，那时间宝贵，我们直接开始哦。那这场讲座其实也没有太崭新的东西，可是我相信是可以给各位一些在怎么看待 AI 啊、程式码啦、未来开源使用上面，甚至商业发展上面的一些启发哦。那事实上呢，我这一场的主要角色是以 CC Taiwan Chapter Lead 的立场来去说明哈。那因为从 AI 开始发展以后，很多的素材来自于 CC 授权的图片跟文章去进行一个 data training， 所以我希望呢，大家对所的著作权上面的一个素材利用，甚至 CC 素材利用，有一个更正确的一个认知跟看法哈。好，这个呢，长官兼有立领这样，这是我非常感谢国发会呢。在过去几年做了一个尝试了哈，但我也知道他们也有些人也是不情不愿的哈，但是至少他是往一个比较对的方向去走。在2015年的时候呢，我们拟定了现代的政府资料开放授权条款的第一版，那它是跟 CC 授权条款有交融的。那这是我最后一年在中研院服务的时候，在一个 Hackathon 呢提出一个草稿。我一直都开玩笑，就是说我们在那个下午的一个 Hackathon 呢，去把这个草稿写出来，大概花了一个半小时写出来。对，接下来跟国发会开会，开了一年半，他才拟定啊，真是一个浩大的工程。但是基本上呢，这是一个正确的事情啊。那后续呢，过了几年呢，也蒙他们不嫌弃，我陆续有担任国发会跟行政院的政府资料开放咨询委员，所以陆陆续续的哦，设计他们呢，把 CC BY、CC BY SA。都放到现在的国家的政府资料开放授权了。CC 0不是我提的 ，CC 0呢是过去的政委，现在的部长 Audrey 提的哈。那么因为那时候我的胆子还没有大到把那个权力抛弃的东西当成政府资料开放授权了。不过反正我提的 CC by CC by C， Audrey 就自动加码了，因为他非常欣赏 CC 0哦。所以呢，目前呢 ，CC by CC by C CC 0呢都是我们政府拟定的政府资料开放授权条款。开放是好事吗？它当然是个好事啊，从普世人权的观点哦。但是我常常讲哦，你要看谁的立场啦。今天推开放资料呢，它会有起有伏哦，因为开放资料基本上是跟现在的公务员夺权哦。当它资料越开放越多，它能所谓制造资料落差，所谓隐藏起来的资讯就越来越少哦。所以你要看立场哦。所以今天这是我们的大纲，三十分钟其实不可能去讲。这些，但是我们稍微把它做一个提点，希望各位对各位有帮助。那其实也是有些朋友跟我讲啊，就是现在 AI 起来了，也有很多的 OpenAI 的 models， 但是国内正式对 AI models 的授权做一个稍微正式的说明的，好像是没有。那今天我们在 CoSCup 2023呢，稍微做一个这样的提点哈。三个重点，第一点呢，我们正确的认识 AI， 从著作权的观点。那第二个呢，就是稍微引荐一下 AI 现在在美国有哪些重要的诉讼。这边没有给各位任何答案，因为这在美国诉讼一告都是要告三年以上哈。但是我们可以从那个脉络知道呢，以后有哪些事情要注意的。那最后呢，就提点一下呢 ，Open 跟 Shareware 的 Model License 有什么差异？那刚刚好上个礼拜我得到很好的素材，就是 Meta 呢提供他们最新的 Community License， 那个绝对不是 Open 的哈。好，那刚好做一个非常好的对照哈。所以第一点，我们先讲 AI 在著作权上面的一个认识哦。我常常举这个例子啊，这张照片在维基百科上面还是有，这是现在世界上最著名的黑冠猕猴。这个黑冠猕猴的照片呢，是黑冠猕猴自己拍的。所以呢，他声称拥有这张著作权的这个摄影记者呢。一开始呢，想要告维基百科，但他没想到维基百科在德国的法务部门呢开了一个国际研讨会，然后正式跟他函复说，我们不能把这张照片下架，因为这张照片下架的话，我们就违反了我们对我们的 user 的一个承诺。我们跟 user 之间的使用者条款是，你不能上传不是你著作权侵害的东西到维基百科上。如果有人控告著作权侵权，我们就把它下架。那但是呢，他跟这个声称有这张照片的摄影师哦，他说，因为你一直声称这个照片是猴子自己拍的，我们研究过你美国本国著作权法，你们著作权法只保护人类 human beings 的精神著作，所以如果你主张它是黑冠猕猴自己拍的，我们就不能把它下架。那这张照片现在还在哈，所以呢，其实呢，从传统著作权理念呢，大家从这个地方入手呢，大概可以了解 AI 的产出呢。跟现在著作权之间最大的一个差异在哪里啊？为什么美国著作权办公室不登记 AI 产生的图像？
它其实是部分登记部分不登记的，也就是说呢，有作者用 AI 产图，然后把这个图重新 mesh， 然后呢变成一个图册，要去申请这个图册的著作权。那美国著作权其实不用申请也有效，可是它登记以后呢，可是会是一个很好的证明。那美国的 Copyright Office 呢，大家知道它的陈述以后，它就是说你的每一张这个个别的图，我们不能帮你登记著作权，因为那是 AI 自动产生的。就好像猴子自己拍的照片，它不是人类精神的产出，我们不能帮你登记。但是你重新编辑以后的这个所谓的次序跟这个所谓的独白是你人类写的，我们可以把它整体当成一个编辑著作，登记这一本是你的著作权。但是如果有人要用个别的图的话，他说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帮你登记，他们可能也是于法有据。所以这是 AI 呢目前在著作权上最大的一个立场。那我们能不能拿别人呢已经收到著作权的素材来做 AI 演算呢？我不能说不行了，因为著作权从头到尾都不保护 ID， 除非你去申请专利或者把它当营业秘密。我们的著作权法十之一条写得很清楚，本法的著作权呢保护仅止于著作表达，不止于它的思想、程序制成、系统操作方法、概念原理跟发现。这个呢跟美国著作权法的那一条呢是一模一样的，有多一致呢？就是英翻中，中英翻一致了。所以你大概知道它是从哪里抄来的。所以我常举一个例子啊，台北捷运公司呢曾经在2013年呢做一个愚蠢的事情。然后今天在 Cost Cup 我讲话就比较直一点，平常我都会说不是，我会讲说不是那么聪明，但今天我会说他们愚蠢。2013年呢，他们请他们的律师事务所发警告信给12款民间 APP 的业者，说你们用到我们北捷的图，我们没有授权给你，你赶快把你的 APP 下架，我们就不告你。那时候其实北捷从来没有承认的，那大家猜测是因为他那时候官版的 APP 上架跟下载率很低，所以他认为他最大的出资者台北市政府会不高兴，所以他们想说民间的都下架了，那官版的下载率就变高 ，KPI 就提升了。但是呢，当然现在我们是民主社会嘛，台北市议会开会以后，那时候的台北市市长是郝如斌先生，他一上台就被市议员无情的质疑，那当然我觉得。如果有兴趣可以看那个录像啊，我觉得郝市长其实算是蛮有风度的，他当场就是说我不知道这件事，但是我会去查清楚，如果这件事不适宜的话，我就请北捷重新研议。所以呢，大概过了三天，北捷发了一个布告说我们从来没有再授权我们的北捷捷运图给自然人，但是呢你现在赶快来申请，你申请我们马上就授权你，以后就是合法使用，那他就希望这件事情穿过水无痕了。但是今天呢，从著作权的法的观点，不论是谁都有地位重新画自己的捷运图。为什么？因为捷运各站跟各站相连叫事实资讯。那这张图呢，谁画？日本铁道铁研究社，他们现在也用 CE 授权哦。他们把台湾的台铁、高铁跟北捷跟高捷画在同一张图上，然后把它公众授权释出。他们也不需要你北捷的授权，因为捷运各站跟各站相连是事实性资讯。所以简单来说，跟各位讲，著作权上面如果你要用台北捷运的图直接做成你的拉面地图，用它为底图上面做一些注解，那叫改作，你必须取得它的授权。可是你看它的图呢，知道哪一站跟哪站相连呢，你自己重新画，那叫重新创作。重新创作不需要得到原来著作权的授权，因为 idea concept 从来都不受著作权法保护。所以今天呢，如果你要从事散布、出处改作、公开播送、公开传输，你必须要取得原来作者的授权。那为什么 Microsoft 跟 OpenAI 现在说他们不需要？他说没有啊，我们就把他的资料拿来劝啊，最后出来的东西没有他的资料，没有他的从事，没有散布，没有改作，没有公开播送，没有公开传输。那是不是真的是这样？我打一个问号了哈。因为等一下我们在讲诉讼的时候，稍微跟各位讲为什么现在还是这么多诉讼哈。AI 运算的结果，那所以呢 ，AI 运算的结果有没有受著作权法保护？简单的来跟各位讲，完全 AI 自动产生呢，不受著作权保护。但是呢，你人为的对白的填入跟修润可以。所以简单来说，你人的创意不在前，或人的创意在后，都可以让它受到保护。可是你至少要说得出来，你的人为创意在哪里？所以像刚刚那个图测是他用 AI 产图，然后自己重新编排。所以他人为编排的创意在之后。那今天呢，你也可以用自己的素描画图请 AI 帮你上色，那你的创意在前，所以你只要在这个程序之前告诉你人类的创意在哪里，在哪个程序，那他就可能受到著作权法保护。那为什么呢？现在是比较混沌的，AI 演算目前没有法律直接管理，各国都是一样，欧盟的进度是快一点。那因为呢，大家没想到这个明天来得那么快，安倍晋三
日本的前首相还在世的时候，其实在日本召开了 AI 一个重要的研讨会。那时候他要召集各国去统合，是不是全世界有个比较一致性的 AI 管理法案？那时候他们预设是这件事从2025年开始做就可以了，没有，太快了。从去年年底十月份，我所应邀的每场座谈演讲都要求我要讲 AI。所以从生成式 AI 呢到现在呢，它是一个突飞猛进、洪水猛兽、爆发性的一个发展。那目前呢？欧盟算是最快了，他们人工智慧法案草案原则上今年就会过了。那他们的做法其实就是说，好了，我们先把所谓的人类行为的风险把它分期四级，一种是不能接受的风险，一种是高风险，一种是低风险，另外一种是微乎其微的风险。在高风险，例如说核子弹的发射或核能电厂的管理，绝对不能完全依靠 AI， 所以他一定要人做一个 buffer。好，所以呢，第一点风险的是不能只用 AI。那第二种高风险的，简单来说，高铁的运作、交通的管理，未来可能会用人工智慧来做一个最调效。可是它演算法跟相关的一个程式码，至少对于公务单位必须要揭露。然后公务单位，比如说台湾，我是交通部呢，就可以实时去查核台湾高铁你的演算法跟你 AI 的一个计算。好，所以大概是有这样的一个做法。好，那为什么生成式 AI 呢？会有这么多的争议呢？我们先讲一下 CC 组织的立场哦。CC 组织向来呢，鼓励新科技，鼓励数位人权，鼓励人类科学的蓬勃发展。可是不要制造落差，不要强者越强，弱者越多。所以今天有个重点就是说，我们从著作权的理念上面也跟你讲很清楚。今天人家拿你的 CC 素材，拿你的这个所谓的著作权的课题来演算，其实呢，如果他最后演算的结果呢，已经没有重置三部著作改作，没有公开传输的话，我们确实没有办法说他是著作权的侵权啦。但是我们也提醒说，你最后产出的演算法有可能涉及研究伦理，有可能涉及个人资料的一个倾斜或隐私权的侵害，这个部分才是要去注意的。所以呢，在这十年，我研究开源软体大概十几年了 ，AI 大概这五年呢，我的合作厂商开始问一些问题。那其实我觉得呢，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呢，人工智慧实验室 Bayer 它的 Model License 其实是一个典范的。我先说明跟各位讲，他们不是现在呢生成 AI 时代才这样宣告，他在五年前就这样宣告了。所以呢，他告诉你说，我演算出来的 AI 模型，第一点，我提供所有使用者 unrestricted use， 没有限制的利用。那今天呢？但是我也提醒你哦，我所有这些影像的一个所谓的演算呢，我是从 Imaginate Project 李飞约博士那个 Imaginate Project 拿到的。其实它里面很多的图呢，都是人家用 CE 授权的图像，他们用这个来做人脸辨识，哦，用很多的人像学习来做所谓的亚洲人口、欧洲人口的一个特征辨识，哦。所以呢，我拿了很多人的素材来演练，哦。那今天呢，我只能跟你讲，我提供给你的 model 跟演算法呢，原来这些图都删掉了。没有，那些图不在，所以原则上我的认知是我们没有著作权的侵害。但是其他呢，有没有隐私权或是人权的问题，你要自己去理解。那我们今天呢，并不主张我们对 AI model 呢拥有任何的智慧财产权。今天呢，我只是告诉你，我做的这部分呢，我愿意跟全世界所有人类分享，你可以拿去做无限制的利用。所以第一点，产出我不主张权利，但是我提醒你，我是拿别人的著作权素材来练的，最后演算法到你手上呢，这些素材都不在了，哦，所以我们认为这个著作权的拘束是不在的。但是你请你后续使用呢，自己注意到有没有所谓的隐私、人权、各国法律监管的义务要去遵守，哦，就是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呢释出他们 AI model 的时候呢提供的授权条款，哦，我觉得还蛮到位的，哦。那今天呢，为了切题啦，我还是跟各位讲一下，三十分钟我们不可能跟你讲复杂的法律诉讼，但是呢，我直接给你看，目前 OpenAI 在美国已经被告了，你可以直接点这个链接去看它相关的一个司法诉讼的文件。好，那今天呢 ，Meta 就是 Facebook 也被告了，哈，好，在美国诉讼现在也开始了，哈。那我们今天讲的重点呢，在我去年呢，2022年的11月，其实在呢 Facebook 的论坛上面就发了，哈 ，GitHub 被告了，哈。因为 GitHub 呢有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开发工具叫 Copilot， 他被告了。不过现在呢，大公司还在做程序上的一个干扰了，就是说，基本上呢 ，GitHub 现在是占上风的，哦，所以今天呢，如果告他的人呢相关程序没有在补正的话，这个诉讼就会被 dismiss 了。好，
那我想说这场讲座可以跟各位分享最大的重点就是，好了，你要搞清楚 GitHub 为什么被告，如果最后他被 dismiss 的，他是用什么立场来 dismiss 的。2023年呢，依照冯春雨老师来说是 AI 诉讼元年，确实是这样，因为利益之所在，诉讼之所在嘛。现在 AI 呢带来大量的利益，所以呢我今天的指标题是 co-copiler 或是 co-copier， 是大家一起平行库架呢，还是大家一起拷贝啊 ？Co-copier 哈 ，GitHub 的 Copilot 呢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工具，因为呢，程式开发里面有一种理论叫做结对开发 （pair programmer）， 意思是说呢，你自己开发进度很慢，而且看不到自己的缺点，所以你公司可以找两个工程师一起开发一个软体，那这样你们可以互相分享进度，互相帮对方 debug， 也互相对对方测试是比较有效率。所以 Copilot 呢，当初上岸的时候，第一个他就说。哎，如果你公司就是没有这个资源让你做 pair programming， 你可以买我们的方案啊，你直接在上面开发程式呢，我们就有一个 AI 智慧呢在上面协助你开发程式。那我们看你开发成什么程式呢，我们就会吐接下来你可能要写的程式码给你。他一开始功能还算阳春哦。那你今天可能会有问题说，哎，你吐给我的是什么？或者说你会不会监看我？其他的 FAQ 都有写了哈，其他的 FAQ 呢已经道尽了所有的各种三昧，他告诉你。我们吐给你的东西，我们不主张著作权利哦。如果你要拿走的话，那就是都是你的。但是呢，他第二句话告诉你说，你如果拿走以后呢，以后发生什么事情，你要自己负责。事实上呢，不管是 Copilot 或是所谓的 ChatGTP 了，基本上它的 User Agreement 都差不多。他告诉你，我吐给你的东西，我不主张著作权利，但是你拿走以后怎么用，你都知道自己负责。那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子？因为他们吐给你的东西也是从人家那边劝来的，所以今天如果他说我要求我吐给你的东西，我主张权利哦，那他就变成著作权侵权的标靶。那他做这个事情就是说，你劝的啊，你有调一些东西啊，然后我用蚂蚁雄兵的方式把这件事情列解成成千上万人无往矣，所以今天诉讼就很难进行下去。所以各位必须要了解这点。然后 ChatGPT 他告诉你，我们其实就是学习你的开发技巧啦，好，就是那个著作权不保护的东西啦。你储存的程式码储存了以后都是你的，但是我们会储存这个记录，这个记录呢只会让我们的 ChatGPT 越来越强、哦、所以今天简单来跟各位讲 Coding Style Pending Style 历来在司法诉讼上面它都不受著作权法保护。今天如果所谓的 Coding Style Pending Style Writing Style 受保护的话，那你就不能写所谓的你就不能写柳公权风的毛笔字啦、啊，如果他连书法都受到 coding style 的保护的话，所以各位必须要了解，学习技法从著作权的观点上向来是可以的。但是现在为什么会有诉讼？因为还是有著作权利人跳出来说，你明明就是抄我的程式嘛，你又不是学习他的技法哈。所以今天简单来说呢 ，Stack Overflow， 我们当然知道这场在今年的演讲今年的讲座里面有人分析哦。Stack Overflow 它的所谓的点击率降低的非常低，因为现在很多人都用 ChatGPT 直接问这个程式码要怎么写的。那这些 ChatGPT 取得这些呢，其实都是大量用 Stack Overflow 上面的这个程式码来做学习，但是造成它点阅率降低了。但是简单来说 ，Stack Overflow 各位必须要了解哦。如果你在上面问一个问题，跟人家讲说我怎么样跑这个程式都会宕机，然后都会重开机，或者是所谓的 session 会 suspend。那今天如果有人告诉你说，你把它优化、啊、哪个地方呢？改成一，哪个改成二，然后呢，怎么去调向你记忆体的 location？ 这些东西不受著作权法保护，因为他告诉你是知识，知识不受著作权保护，所以人家告诉你，你可以直接用。但是如果 Stack Overflow 上面他回你，他直接写一段程式码给你，你要用这段程式码呢？这段程式码是受著作权保护的。所以你要用，要怎么用 ？Stack Overflow 的会员条款讲得很清楚，所有会员在 Stack Overflow 上面写的程式码，都是用 CC 姓名标示相同方式分享 4.0 授权给使用者，包含给 Stack Overflow。所以你要用的话，你就依照 CC by SA 4.0。那 CC by SA 4.0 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它可以转成 GPL3 哦。如果你把它当程式码使用的话，它有 One Way Switch Compatible License。所以各位必须要了解啦，如果你直接从 Stack Overflow 上面抄程式嘛，你的程式就会变成 GPL3 的。所以今天呢 ，GitHub 在告什么？他在被告什么？有些开发者呢，他就是买 GitHub 的 Copilot 的服务，
然后说呢，我就依照我当初写 GPL3 的程式来写程式，结果你吐出来就是我当初写的那些程式嘛。所以你到底是学习我的开发技巧，还是你抄我的程式嘛？所以当然了 ，GitHub 因应这一点，它有进化。它现在要吐出程式码之前，它先比对跟现在主流的 Open Source Repository 有没有重复。如果重复，它就重写一次。哦，所以它是一个 AI 的所谓的 Obfuscator。我没有想到，经过12年，我再看到 Obfuscator。早期呢，在做开源授权的时候，有人担心说我抄 GPL 的程式码最后被抓出来，所以我呢，我在请这个专职的开发工程师帮我用 Obfuscator 混淆，让人家看不出来我抄了 GPL。哦，但是这件事情我们目前已经有全自动化 AI 的 Obfuscator、哦、这时代也是进步了、哦、所以呢，今天他们要告的就是说，你到底是抄我的技法还是抄我的程式码？如果我可以证明你最后吐出来都还是我的程式码，那你还是侵权，你还是必须依照 GPL、哦、那今天呢，你可能会想说 OpenAI 被告 ChatGPT 谁在告他？其实很多的小说作者他说，你当初圈这个大自然语言的时候，你大量运用我的小说了，那当然，你现在吐出来给人家的那些字句呢，不是我原来的小说，但是我的小说就在你的资料库里面，我的小说里面的文句成为你资料库的最忠实的那一部分，你劝出来，你讲出来的话才会像人话。所以今天呢，如果我可以证明你的伺服器里面呢还保有我当初这些小说，就不管是列解出来的一些东西呢，你可能就涉及重置跟公开传输。所以为什么 OpenAI？他用 ChatGPT 在美国呢，还是有相关的诉讼，所以今天的重点就是，你学习的是技法，原则上著作权法上没事，但是如果你是累积式的抄写程式码、文具图画，还是会出问题。所以目前的诉讼案都在打这一块。所以各位必须要了解了，你用 AI 去写东西，你到底是学人家的技法，学一些事实，还是你真的把人家文具抄进去？如果真的把程式码抄进去，当然呢。后续还是会有一些争议的，所以我们今天很快的到最后一个部分 AI 应用模组，为什么把它放后面？其实只剩八分钟，没有，那只是一个提点的 AI 模组其实大部分呢，从社群立场上 ，Hugging Face 上面的 AI 模组，它是鼓励你利用的，但是它也提醒你必须知道 AI 应用有它的边界跟范围，所以这些 Open AI License 的 Module 基本上它就是对于所谓的伦理课责跟风险限制做个最大的提醒。你基本上在 AI Community 呢，这个是所谓的 Hugging Face 上面取得的，最常用的是这个 Big Science Open RAIL 的。License Open Responsible AI License 开放课责的人工智慧的一个模型。今天呢，他只是告诉你说，其实我告诉你，我专利权如果有专利的话，我也给你用；如果有著作权，我也给你用，我也没有限制你什么事情。哦、但是附表里面的这个行为呢，你不要去干，你干了以后呢，你必须自负其责。所以呢，其实呢，授权条款其实只是附件，它的本体是它形式是附件的这个东西。他告诉你呢，不能违反国际。跟各国地区的法律，不能伤害未成年人，不能制造虚伪资讯，不能做 deepfake， 不能用各自的一个大规模的追踪来违反人权。那所产出的任何的图形、程式码、文章，你都必须要铸成它是 AI 机械产生的。然后呢，你不能拿来污蔑、诽谤或骚扰其他人，不能假扮其他人，不能对别人的法定权利自动的话负面的伤害、啊、也不能对个别种族有歧视伤害。好，也不能拿来做他们的行为预判、啊、也不能对他们的弱点进行分析来伤害他们的身心。所以这很多了、哦、但是其实还有一个，你不能提供医药建议，因为几乎所有的药在各国的法律里面都是法律保留，就是一定要是专责的机构才能核定药品。所以一句话让你了解 AI license model， 它就是超大型的免责声明了。为什么超大型的免责声明？我们说 AI 现在无法可管哦，但是这些法律的限制本来就是各国的法律都有，所以今天他就是提醒你，是说好了，我没有限制你使用，但是你不能白目到那种所谓的用 AI 去给药单呢、啊？各国法律都告诉你，只有医师人员可以给药单，好、哦，所以它是一个超大型的免责声明，好、哦。那至于他所要求不能做那些事情，不是说不能做 deepfake， 没有。每天都在产生呢，从去年十月到现在，对不对？你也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被告、哦、你不能说大规模的人权的一个侵害跟监控，那不然中国大陆监视器在做什么？所以呢，这些每天都在发生的。那为什么呢？他只是告诉你说，我今天释放这个 model 给你用，
总不要出了什么事你还来牵连我，所以我白纸黑字跟你讲，你干的这些东西呢，以后都跟我没有关了。这跟我们当初在拟定政府资料开放授权条款呢，增加一个你要遵守第三人著作人格权的方式利用呢，是一样的，训示啦哈。啊，这是智慧财产局非常坚持的哈。那我也从善如流把它保留在这里，但是基本上会不会产生没有，其实它就是提醒你，你不要做这个事情。做这些事情，我们只能说你很过分，会不会跑去告你？要看状况，对。所以 AI 演算 model 呢，在目前的授权范围，其实它原则上社群类的都允许你做各种目的的使用，但是呢，它告诉你你要注意到违反各国法律的事不要做，做了你自己负责，违反国际法损害基本人权呢，在哪里都不行。那今天呢，各国都有一些高风险的事物是必须要接受国家机关监管的，你自己去负那个责任，你不要去牵拖到原来的 model 开发者。但是我也提醒，也要跟各位讲，这次讲 Hugging Face 上面主要是社群的开发的模组，但是如果你要用到大型商业公司，比如说我前几天发布了 Meta 的 Llama 2开源，我直接写一个注脚了， Facebook Meta 它提供的大自然语言的这个模型跟程式码的，它在一代呢是用 GPL3， 但是呢它演算 model 是禁止商业使用的，但是呢它知道这个方式呢没有什么用，他虽然禁止商业用，可是其实呢，在第一天大家就用 torrent 把它分享出去了，所以他也难以去掌控。现在他是用自己写的 shareware license 呢，推出 Llama 2 community license agreement。这个授权条款呢，表面上可以限商用，但限制流量，这是一个抽象的概念啊。他是说，你不能用在启动数超过7亿会员数的服务上。但我知道这个很难达到，譬如说阿里巴巴或者是哪个国家，这感觉好像就是要打中国企业的。限定7亿会员数的流量了，超额必须要取得商业授权，所以大部分不会超额没有错。但是呢，他告诉你不能授人以柄哦，什么意思？他在这里讲得很清楚，你不能把我们的 Llama 产出的任何素材用在其他的大自然语言的模组上，你只能用在我 Meta 提供的平台跟相关的产出，所以你不能拿去跟 Amazon。你不能拿去跟 OpenAI 其他的大自然语言模组来做结合，我禁止你。好，所以今天很多人问我说，他官方就说 Open Source Open Source， 其实这引用 Linux 说法者的名言啊， Talk is cheap, show me the code。 讲归讲，大家都很会讲， Talk is easy, show me the license。 他的 license 里面就很清楚的告诉你，你不能用在其他非 Meta 的语言模型的强化，所以它是限制的。譬如说，这家商业公司打广告说如何用 Meta 开源的 Llama 2来打造自己的 ChatGPT， 我看了，他还真的是用 OpenAI 的 ChatGPT 哦。其实这是直接违反 Llama 2的 license， 你不能跟其他大自然语言做结合。但是大家都误解了，所以今天我们必须要讲，回归 Open Source， 它是 Worldwide Perpetual Irrevocable for any purpose， 全世界都可以用，永久不会撤回，任何目的都可以。所以今天呢，Facebook 提供的这个授权条款呢，它没有承诺永久，它也没告诉你不会撤回，而且呢，它限制你，它有限制目的。所以呢，我还蛮同意Register 这篇文章作者写的，他说 Meta can call Llama 2 open source as much as it's like， but that doesn't mean it is。就脸书你可以说你是开源的啦，你想讲怎么讲都讲，但是我们都认为它不是开源的。所以各位必须要知道，这个 AI models， 你还是要看它释出的立场的。所以今天有人问我说 ，OpenAI 是不是开源的？它的 core 都没有开源。所以呢，我说现阶段呢，你以群说它 OpenAI， 不如说它 OpenAPI， 因为呢，它真正 open source 的是 API interface。但是呢，就表示你用 API 呢来写你自己应用程式呢，它大部分是 MIT 跟 Apache license 的。他不会管到你啦，因为今天他是用 permissive 的 open source license， 所以你自己写的应用程式都是你的。但是各位呢，必须要了解 ，Meta 号称它是开源的，可是呢，他告诉你，你写出来的东西我要管你哦，这跟 OpenAI 又不太一样啊。所以这个要注意到，商业公司有它的商业考量。所以最后我们做一些提点了哈，很简单，很简单，一分钟哈。OpenChain 东美已经讲过了 ，SPDX 也讲过 ，Spawn 也讲过，我只是提醒跟各位哈。
为什么你要会列清单？列清单是个基本功。现在在开源领域里面，告诉你用到人家的开源软体，你必须要清单，因为未来你用人家的资料库，你用人家的素材来做 AI 学习，你可能也要列清单。好，欧盟的人工智慧法呢，现在呢已经列入草案，就是说你以后拿人家的素材来做机器学习，有一个前提要件是，你最后的应用产出的时候，你必须要列清单，告诉人家你用哪一个人的小说、哪个人素材来劝。那为什么？各位可以知道吗 ？Google 在加拿大、在所谓的纽西兰、在澳洲，必须要付新闻链接上架费，因为 Google Search 呢这么有效，是因为呢它 catch 演算人家很多的新闻媒体，所以它赚了很多的广告费。那他以前是不用付费给这些新闻台的，但是呢，在这些国家立了所谓的新闻链接费的一个法律以后，他就必须要付费了。所以 AI 呢，目前未来几乎可以肯定是从这个方向。从现在因为没有法律，大家都可以拿别人素材来演算，但是呢，未来立了法以后，你可能大量运用谁的素材来演算，他对你演算的结果的商业的一个收入也可以分一杯羹，就像新闻链接费一样。但是呢，目前没有这个法律，那只是跟各位讲，欧盟现在已经把它放到草案，基本上几乎是一定会过了，因为这一条几乎没有争议。好，那我们短短的时间，未来如果你跟 AI 演算跟 CC 有关的问题呢，可以投报到 CC 社群讨论室。谢谢各位。好，谢谢陈夏，谢谢。好，一样陈夏也一样会继续待在这边哈，所以因为没有我们时间很赶，若是有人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可以随时过来找陈夏讨论。好，我们接下来下一场呢。